这假扁石够不够窄？咱俩走的对吗？这面完全没人，就我俩。今天抚顺新宾的猴石国家森林公园。要了命！11点啊，公园入口开始，进门过来，走水帘洞方向啊，罗汉山、猴石，然后回到主路上继续往前走。看到没有？水帘洞方向，从这儿下去啊。看，这就是水帘洞啊，从这儿走过去。走，开始上山。没有人哎，皮哥，好不好？跟我走，去哪就没有人。这一个人没有，就听小鸟叫，多好啊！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上山的这条林间小栈道，走上来用了15分钟，然后就到了一个小平台。35分钟就能看到这个金猴拜北斗。下山这个木栈道好走，但是走得远。这个石台阶呢，走得近，就是不太好走啊。金猴拜北斗下来之后，回到主路上，看到这个天成弥勒山峰，往这个方向走。过来走这个鹊桥，哎呦，晃晃悠悠的。这下面就有河谷啊，状元桥、观猴台，往这边走啊。这河谷里的水洗把脸，老爽了啊！走到状元桥这儿，看到这个牌子，选择这个药香泉啊。哎呦我，这道挺原始啊！这条道一看走的人就少，挺原始的。咱俩走的对吗？哎呀，哎呀妈，一脸自助，还有呢，哎呦，全自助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呵，从状元桥出去可以走大路啊，不一定非得走这儿啊。走出来了啊，虽然没多远，就是不太好走。药香泉，走到药香泉这儿，假扁石，从这儿上山啊。走到假扁石这个上山口这儿，用了1小时20分钟。继续上山，这个上山一路是石阶凳啊，假扁石仙人指路继续上啊。那个不就是千佛壁呗？仙人指，看，走到这儿也就用个10几分钟吧，其实没多高。这边路还挺不好走的啊，好走吧？不好找。千佛壁，继续向前走就是假扁石啊。马上假扁石了啊！看这路，皮哥，我跟你说，就这假扁石，不摘包肯定是过不去。这假扁石够不够窄？够夹不？皮哥，你多少斤100啊，不是84.2，多少斤84.5千克，160多斤呗。对，给大伙儿做个参考啊！上，看啊，160多斤的啊，给你们探路去了，我得把包摘了。哎，收肚子收一收。哎，走，还得拎个包，还得拿个相机。我很轻松啊，非常轻松。我去，这个确实挺窄的啊，而且还挺长的。给你们个建议啊，右手先往里进啊，往这面侧身。我天，放这儿。你把包撇过来。哎，不用，过来了。不是，你得拿手扒，你要不然你上不来。哎，我操，这什么型？这现在什么型？站不起来了。现在就是这么个造型。160斤大哥给你们做参考呢啊！哎，哈哈哈，怎么样？这位置好玩不？大哥上不去啊！到这里面再翻个身啊，左手向前走啊，出来了。假扁石出来，就回到刚才我俩上山的那条路了啊，原路再下去，回到主路上就行。下来了啊，
回到主路上，向前继续走。来，下一座山，祝云峰。完蛋了，祝云峰峰上不让上了，头石最高峰海拔962，但是不让上啊！现在得了，祝云峰上不了，咱们去这个天成弥勒山峰，继续往前走。哎，像两个傻子似的，这挺好玩啊！2小时20分钟，喜悦潭双灵寺。我现在在森林浴场风景河段，然后去天成弥勒山峰到云雾双灵，今天就走到这儿，然后从这儿一路回到大门口。景区里其实是可以开车进来的啊，沿着这种主路开到你想到的位置，然后停车上下山。只不过我是走进来的。下雨啦，进林子里就好了。弥勒大佛灵龟，上啊！又是一顿小台阶，上皮哥，跑，要了命！能听到吗？就这种下着小雨的时候，在林子里面走，太爽了。灵龟，真挺像的啊！我跟你们说，甲扁石那面还能看到几个人啊？这面完全没人，就我俩。天成弥勒大佛到顶了。是这样的吗？这山头我也是第一次来，走到顶了啊，没有路了，没有路了，然后原路返回啊，下一站去那个叫什么来着？云雾双灵。云雾双灵，走。我俩中途吃了点饭，然后避了一会儿雨，现在用了3个半小时多一点下山。其实这回来，我主要想给你们拍一下那个甲扁石和祝云峰，但是祝云峰没上去啊。给你们看一下我4年前来这儿拍的那个照片，那个顶上还是挺敞亮的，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原因不开放，还能不能开放，具体就不太清楚了。到广场这位置，财神殿、云雾双灵，往里走啊。云雾双灵一下变成土路了，这位置我没来过。我单纯的就是好奇，我想看看这面到底是什么样。龙王殿，这里面是不能开车来的啊。看着云雾双灵了啊，看就这个，对，我已经走到头了啊，看，已经不能再走了。我俩现在原路走回到大门啊，走回到大门了啊。看一下今天数据，12.4公里，用了5小时15分钟，18063步，累计爬升668米。